在帐篷里面躲了2个小时了，这个风啊一点都没有停的迹象，而且越刮越大了。帐篷里面全部都是沙尘，今天吃了好多的沙子进去。我去湖边洗把脸刷个牙吧。今天有可能被困在这里了，这么大的风，这个帐篷也不好收啊。这个水啊好像不太干净啊。哎呀，这个洗不了脸，刷不了牙，因为这个水里面有好多这个细微的沙尘啊。我就用矿泉水洗吧。现在早上醒来啊，必须要刷牙，包括晚上也刷，1天2次。包括我现在1年啊，牙齿这个检查呀，至少1次，有时候2次。大家也是一样，如果出现一点小问题，牙齿很方便处理一下，补一下就行了。但是如果你经常不去医院检查的话，牙齿坏得很快的。吃东西也很难受，之前牙齿疼的时候吃啥都不香，现在吃啥都香。青海湖边天天刮风，天天刮风，幸亏昨天的帐篷打得比较牢固啊，原地不动，没有被吹歪。今天也有这个沙尘啊，天气不是那么理想。等待会儿风小了一点了，我就马上收拾装备，然后离开这里。如果风不停，我可能走不了了。我上个洗手间，然后进帐篷躲着。还有1瓶啤酒，把它喝了。夜晚的青海湖啊，格外的安静，一点声音都没有的。白天狂风四起啊。还不错，在帐篷里面湖畔听风也相当不错。我用无人机航拍一下这个青海湖的美景啊，不知道能不能飞得起来啊？这个无人机防风性能应该是不错的。这顶是我新买的帽子，防晒的，因为这边高原啊，紫外线比较强。好了，收帐篷。这顶帐篷啊，比较的老旧啊，破了好几个大洞了，可能用不了多久又要换新的了。收帐篷最讨厌刮大风。1分钟搞定了。帐篷收拾好了，打算出发了。远离城市的喧嚣，来到青海湖露营了1个晚上，体验感还是非常的不错的，有风声、水波声，偶尔还会有鸟鸣声。就是这边的沙尘啊，属实是太难受了。好了，继续出发，游青海。
今天我就离开青海湖了，往茶卡盐湖走。因为这边青海湖天气不是那么好，沙尘天，再加上景区自行车不让进的，所以没什么意思。哎呀，卸车这个沙地。今天这个天气有点热，骑了几步路，身上就冒汗了。后面有一只老鹰，待会儿去那个镇子再吃点东西吧。吃了一包泡面，没吃饱。大家来青海湖游玩，一定要选一个好天气，大风天气这边很遭罪的。现在原路返回，往那个黑马河镇走，这个路况还不错。这风吹的眼睛都睁不开了。这个风啊是越来越大了。我来到这个镇子，吃点饭吧，肚子还是有点饿的，然后买点补给。吃完饭以后就往茶卡盐湖，就是这个方向。不过是逆风啊，就算今天能走，也是骑不了几公里路的。这个大巴就是前往茶卡盐湖的。好了，我先去吃点东西。开饭了！好久没有吃酸辣粉了。这个是当地的馍馍，我就不客气了，先吃了。吃了好多的土啊！来到西北地区，吃土也是正常的。感觉不吃饭都已经饱了。这个酸酸的，尝点这个馍馍。吃不习惯呀。哎呀，有头发呀，这毛发呀，瞬间没有胃口了。来点这个辣椒，搅拌一下。这么大的风，大街上面都没什么人了。这里是一个镇子，赶紧把这个口罩给它戴起来，要不然这个喉咙啊，沙子进去了以后很难受的。我先去找个地方避一下风吧，这个骑不了。哎呀，这风，纸箱都吹跑了。今天这个天气啊，灰蒙蒙的。对面有一个小屋子啊，是当地牧民的。今天晚上要是能找到这么好的地方露营，那该有多爽！平原风太大了，打算进山区。前面就开始爬坡了。我好久没有爬山了，有可能不太适应，因为这边海拔比较高。这里的海拔是3000多米，还能看到马匹。再往海拔高的地方走，可能马就看不到了。离开黑马河镇，骑出来5公里左右了，一路都是缓上坡。翻越前面那座大山啊，就到茶卡盐湖了，还有10多公里上坡。慢慢走，慢慢看吧。今天应该是能到山顶的。接下来就开始爬山了。这种 T 字形的盘山路啊，这边货车有点多。翻越那座山，然后下坡就到盐湖了。
加油，朋友们！马上就到山顶了，山路有点陡啊，骑起来特别的喘。马路边正好可以休息一下。这山顶上面天气已经降温了，必须把这个衣服给它穿起来。看一下，马上就到山顶了，还有2公里左右。山上面的气温明显比山下更冷啊！这个厚厚的冰层还没有化掉，再往前面骑个1公里就到山顶了。快到山顶了，太阳都被这个乌云给挡住了，特别冷。这山顶啊，风实在是太大了。这里呢是叫象鼻山垭口，好久没有爬山了。这座3817米的垭口，爬得我气喘吁吁的。看一下这里有一块空旷的空地，这边还有一个石碑，青藏第一关象鼻山。我就飞上无人机，看一下这个高山。刚刚在这里飞了下无人机啊，身体都冻僵了。这山上面气温跟青海湖那边气温啊，简直就是天差地别。而且今天这边没有出太阳，格外的冷，我就下山了。茶卡盐湖，出发！自行车刚刚修好刹车，下坡路啊，刹车还是很灵敏的，一刹就灵。山上面这个手机信号也不是那么好，赶紧下山。主要是山上面太冷了，待不住啊！出发了！这个下坡啊，天气贼冷的，我这鼻子都快冻僵了。今天我要早一点找露营地，要不然晚上天黑了，这里天气特别冷，比较难搞。不想多骑了，我这脚伤没好，不宜多强烈运动。前面有一个服务区，去前面休息一下。贼冷啊！这个服务区就是一个公共厕所，我就下山了。这山上面有点冷啊，下山了应该气温好一些了。目前这个草原上面枯黄的，没有任何生机。再过2个月，这边会绿绿葱葱的。太阳也快下山了。终于从山顶下来了，这里不是那么冷了。然后这里呢是9号露营地啊，但是这个露营地啊是闲置的，门呢也进不去。然后这边呢有吃饭的，有住宿的。做饭的话我尽量自己做吧，因为青海这边的饭菜啊吃不太习惯。住宿呢还是住帐篷比较的舒服安静。这里去看一下能不能露营，走。这个地方门都是锁掉的，都是没人住的，但是这里可以搭个帐篷，可以防一下风。这个角落，这个屋子也是没人住，也没人住的，就这里吧。今天晚上就在这块空地搭个帐篷了，两边都是空房子，没人住的，可以挡一下风。如果风往那边吹过来，那就完蛋了。希望今天好运吧。今天这个骑自行车骑晚了，本来是想早点露营的，但是一路都没有找到好的房子露营啊，就骑到这里来了。帐篷的支撑杆都已经歪掉了，还有这个帐篷啊，已经破了好几个洞了。
用不了几天，到时候换新的吧。下雨的话，这个会漏雨的。搭完帐篷马上就天黑了，快了，我把这个地钉全部给它打了，晚上刮大风都不用怕了。这里还有一个风绳，必须给它拉直了，打的牢固的，可以了。天已经是黑了，今天买了这个馕啊，白买了。晚上我就出去吃点饭了，然后住宿我就不想住了，因为这里的小旅店啊，晚上睡觉隔音效果肯定是不好的，没有我这个帐篷舒服。天有点冷起来了，起风了，我进帐篷休息一下，然后出发去。今天翻越一座山太累了，刚刚在帐篷里面休息了一会儿，现在出来炒个菜吃一下。小炒川菜馆，选一家吧。都是灰尘。这两天都这样啊！这两天拉土呢，路上都是土。这个天空中有沙尘，就是有啥拉土的呢，挖山的那天。对，都是灰尘。没啥进去吧？这没认真不用。里面还是干净。这个续航好吧？啊，这个续航好吧？续航一般般。一般啊。啊，那个需要搭配充电宝是吗？那个大家好，大家续航好。这个羊是那个什么时候烧的？啊？什么时候烧的？这个我看肉是早上煮的。早上煮的。这个半斤可以吗？可以。这个可能半斤多一点，可能半斤少一点。啊，对，这个是羊排吗？对，纯肋条。啊，那就这个来半斤。半斤是要热。吃一份手抓吧，我都没有吃过这边当地的羊肉，尝一下这边青海湖旁边当地的羊肉。今天晚上去到哪里啊？啊，今天就这里。就这里啊。我们拿筷子啊。哦。尝一尝青海本地的羊肉，这个看起来不错，再聊一蘸。这羊肉还是很不错的，挺香的。慢慢摸着。这个开水喝下去，身体暖和许多。这个饼加热了以后很香。噔噔噔噔，大家好，我已经吃完饭回到帐篷里面了。外面天气非常的冷啊，这里离茶卡盐湖呢还有40公里左右。如果明天不出意外的话，就能到那边了。我呢想骑着自行车去逛一下，可能进不去。如果进不去的话，我只能找一条小路进去。如果小路都进不去的话，我只能用我的无人机航拍一下子了。具体的话还得看明天状况吧。
好了，现在已经晚上10点钟了，外面但愿不要起风啊！要是起风的话，晚上睡觉可狼狈了。今天的视频就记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茶卡椰湖再见，拜拜。